现在有没有女朋友？我之前误会你跟爱心。哎、欸，太夸张了吧！我这四年都没有交女朋友。你有喜欢的人是不是？让我认识他。你竟然又跟他在一起，杜天泽，这个名字我一辈子都忘不了。伯母，我很抱歉。我不要你抱歉，我只要你离开他。伯母，他人真的很好。董事长啊，他约我吃饭，谁叫我行情好，我的电力啊，把他电得晕头又转向的。董事长，我们家会不会太快了？让我们在一起吧。不要，不要。